美国债息回升，反映投资市场的避险情绪略减，有助风险资产价格回升。从过去个多星期的股市表现来看，投资者对环球经济有稳定下来迹象，的确有助刺激部分资金离开债市，转战至风险资产市场。究竟现时美息回升能否维持，这亦要看看中美贸易战的发展。游行最近中方宣布一系列美国商品豁免惩罚性关税，另外中国可能同意购买更多美国农产品，令金融市场预期下月的贸易谈判重现生机。恒指从上周二低位 25,498 点辗转上升，至今周三收市价 27,159 点。虽然港股的升势极快速，但并不代表大市将会出现明显调整，因为在过去两天，香港的示威状况似正在降温，加上外围经济未有继续恶化，中央也会继续推出支持内地经济政策，因此港股在短期内仍是大涨小回格局。要继续推升大市，腾讯700肯定是首选。如果读者有留意，腾讯在上月底又开始回购股份。此外，其大股东南非传媒企业 Naspers 旗下子公司 Process 于周三在阿姆斯特丹分拆上市，其股价开市后便急升，这亦有助腾讯股价上升。由于腾讯走势正在转好，大家不妨搭这班顺风车，希望能够快炒一番，博取不俗的利润。